植物蛋白，均衡配比，添加小分子肽，成就更好吸收的营养。国民好营养，就喝东方素养。植物蛋白，均衡配比，添加小分子肽，成就更好吸收的营养。国民好营养，就喝东方素养。要想身体好，营养要均衡，吸收更关键。东方素养肽素乳，小分子肽植物奶，每餐一杯，身体棒。国民好营养，就喝东方素养。每餐一杯肽素乳，7大营养，身体棒。